胸部很辣辣的，你要舒服诶，那你要胸胸。但是我觉得只要是宫保嘛该唔好吃，宫保嘛该多好吃。但是苦瓜配什么都不好吃。不会啦。希望这个是韩式泡菜，好，而且它 Q 妹的部分。哦，可是炼虾油有嘛该要注意吗？虾王不是龙王，对不起，刚刚什么？虾王，太瞎了。龙王啊，龙王。而且它还对应。我哥哥还有懂什么你吗？哪个？金条。啊，莫非就讲广东金虾？对，很仔细耶。那你做诶？係七十做诶，刚才炒不你做诶？前兩日嘅安布頭做诶，这样还可以哈哦。按布條按用一波落去，你零三唔是菜木诶。然後烤為豬肉和豬肉嘅油，这个猪油真的，我会把它当美乃滋来蘸。两边就那個牛排嘅美食之家吧。都很福嘅。紅條同針條無法講，嘅油葱酥加落去以後，衝到甜頭。阿婆面錯。Hello，各位電視機前面嘅觀眾朋友，大家好。那就所有現場嘅鄉親朋友，大家好。歡迎收看一家之主，我係民族。我係鍾白跳。今日呢來到我嘅故鄉苗栗市，大家都記得，可能按到幾嘅你一家之主之後哦，一定記得苗栗市嘅青島美食。青島講什麼嘢？青島會料理嘅人。係啊，真勁厲害啊！總共已經呢，基本日嘅菜色同樣當精彩。先來分享到基本日嘅評審欣賞，馬上來分享到嘅係戴翻成小戴師傅。小戴師傅好，大家都會分享到係李志亮李師傅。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資料。何良峰好。好，馬上先來分享到李鳳翠嘅參賽者，佢兩啥係兩姊妹哦，分享到小曼姐、老佩玲姐，歡迎。哇，這個雞嘛呀？哎，你看凤主就底，他的眼睛呢是會勾人的，是會像笑眯眯的那種微笑眼，像月亮。哎，悄悄悄非常正。好，看下攬出嚟一片咪係姊妹檔，記得係共管嘅表姐妹蘇博俊親妹兄。哎呀，所以呢，咱講苗栗出獎什麼嘅一件事情是名不虛傳啦，看到呀現場呢有5個苗栗的獎一家之主認證，幹下去。好，先來問看呐，你鳳翠兩位姐姐來自苗栗的銅鑼呢度邊嘛哈？係對。你姐嘛個好高好食好料的嘛？銅鑼有名嘅蛋餅。哦，對。銅鑼蛋餅，對，都是從筍配。對，真嘅有，那家伙真的是我會特地繞去買的。哦，咁我給下推薦係學東西，攬出嚟一片咪係美食推薦哦。好，共管。我們那個東西條暗肉，所以的哈，當甜，溶潤，當好食。潤啊！好啦，馬上來進行體育館嘅挑戰。做下吊起來，兩喙要用粗排嘅方式。結添菜色嘅調味老食材，撒定我哋寒天嘅時間地度，完成自天嘅料理。新來兩喙會雕出物嘅想唔到嘅好明星呢，最精彩、最神奇嘅比賽，暫時就開始咧。好，遇到嘅亞軍呢，看到按到嘅什麼吊起來，才會變做乜嘅，你知道嗎？料理風綠的。哦，咩變做樣子？哦，變樣多。做下吊起來啦。上擺要入圍裏邊嘅出到咩入圍？入駐裏邊嘅出到係麻油棒薯餅。是我們這邊嗎？而且店頭還做得咯。好食啊，好食好食。所以等下看一下兩組裏邊啊，記得用辦稿。馬上有先來剪刀石頭布。你馬上會來猜拳。好，我們猜拳。好，好來，霹靂姐，霹靂姐，剪刀石頭布。好，好，不用啊，這先來，你剛好繼續跳看到，該四家地板都又一家係呢。我來看看有沒有這個好運氣。是金魚嗎？好，下好離手。我本大家看到哦。好，好嘞，睇下主食材係乜嘅呢？煙囪、煙囪、荠菜、類、苦瓜。好嘞，乜嘅米湯呢？苦瓜。哦。哎，姜母係辣辣的，你要舒服哎，那你要香香。哎，但是我覺得只要是宮保，
宫保嘛该唔好吃，宫保嘛该多好吃。但是苦瓜配什么都不好吃。不会啦，不会苦瓜都好吃啦，苦瓜都好吃啦，甘甘。又香又苦，就跟人生一样。怎么办？真的被我们抽走了。恭喜你，谢谢。好了，来我们来往放回去前。吗？没有，那再过来一点就可以。哦换他们。好嘞，哦，冇俾而家看到哦。正義哦，這好係看下風水今日我哋做嘅菜，主食菜，白蝦，謝謝。冬菇也是菜呢。對啊，這應該有人贊助我們吧？哦好，來快哦啲吹。強勢，馬蓋，檸檬年糕很好吃很讚耶。耶希望這個是韓式泡菜，好看一下口味嘅部分。哦，你好厲害哦！我真的沒有哎，你真的很厲害耶！不行啊，你的好意不是他們的。真的謝謝。來，右邊行一些，右邊行一些。哎，我現在托你的福我先跟你們跪下來。跪。真的哎，你是事前有知道嗎？你真嘅唔啲，真嘅唔啲底片發誓。那我只能說，我們這一組呢，就是一個 good side，就是會贏了，因為這個我就很配啊。代表我們三個很有默契啊！哇，剛才你會發現利亞組基本上就做出接落頒獎誒。哦，我們比聲音好了，第一關。無來此關啊，風吹 Andy 已經當心情黑吉亞的一下，風吹有信心嗎？有，太小聲了，不滿意。來，風吹有信心嗎？有，謝謝。好，咱這兩片哈，雖然手動誒，讓衝不過強步哈，來咯，第一關比聲音大小啊，有信心哦。有當過兵哦。好，阿牛會發呢，馬上就有進行第一關嘅挑戰。嘅蝦條會做乜嘅？哎，那個炒啊，炒不吉香啊。哦，先把蝦膏嘛，哈。對，先炒出來。超必熊了啊！加油啦，練。蝦油，對。哎，可是練蝦油有乜該要注意嗎？蝦王不是龍王，對不起。剛說什麼？蝦王。太瞎了。龍王啊，龍王。而且它還對應。龍王。我是先傻眼哈。有沒有什麼熱鍋人油啊之類的？冇人油，熱鍋溫油，熱鍋我會條食，因為你喺無日嘅蝦膠下嘢把叫佢鹽都我個帶，我出貨啦。哦。我們這一道菜就是天賜的菜啊，就是肚厚哎。我有這個東西有注意係，因為韓式泡菜平常時係綁那種圓滾型的年糕，你下係寧波年糕，煮法又冇強。不是外形不一樣而已嗎？其實冇馬上，其實都沒差不多。冇馬上，主要就講炸年糕嘅嗰種嘅火。它會用炸的嗎？做得唔會破吧？我們不要破。哦，那邊做得。所以既然安用hin哦，等一下出示田熊來60秒會用嗎？哎，冇安用，一條先發吼。你看我做嚟過後哦，從誒切悠悠誒，有冇切好？哎，悠悠誒嗎？幾天啊？做對，然後我們等下回來搶給煮好冇？哦，做得先不要嘅下公頭。好啊。哦，要不你別出。等下我都做了哈。好，做得先不要下公頭。熱鍋溫油哈，溫油熱鍋對不對？好，來，大家來看一下，完全靠五房兩位阿姐。是在做乜嘅？這個是泡菜哈。泡菜做泡菜係啊。又揚哦，被我說中了，做乜嘅？馬上想到要用泡菜方式來做。因為苦瓜很難捏咩，用泡客家肉。哦，應該係苦瓜哈，切到恰恰，切到恰恰，要搭配鹽蟲嘅蟲出來。哦，哇，等一下，報真啊，米雄記用啥嘛？你會做中葡式係冇？我覺得你們非常專業。咁你就是生意係做茶貨店嘛？買的妹係一家子茶貨店，妹妹茶貨店，天天煮飯啊。美香姐，你也可以茶貨店。對呀。而且美香姐還調冇凍漿，那是真法嗎？對呀。該不會是臭半音長起半音走誒？那頭髮很濃密，很黑耶。所以今年用會上來送節目咧。想講好東西要大家分享啊。哦。結果冇想到去到苦瓜。哎，唔好呀，要仲係對我就新挑戰。哦。冇恐怖咧。我看冇吃到啦，較少種啦。哦。哎，可是做得嘗試一下。那姐姐，這個我泡到用辦啊？
那葡萄哈，吃到快一级的了哈，就苦瓜就有娘的。哦。也很忙青呀。那问下师傅哦，这苦瓜泡过去以后，伊很不会安腐，还是跟这没有关系？没有差。有啦，有长差啦，因为油温较高嘛，去煮加个腐。就会較鹹咪絲絲的，冇可能講完全冇啦，都較鹹咪。沒煮下膠啦，沒較夾。所以阿這做的相當用泡誒，省時間，然後也可以去苦味。對啊，更厲害。當香，跟另外一片要先煸鹽上去，配料另外一片煸進來。米香姐，我看兩山還有上有人做阿婆嘛？有嘞，有做嘞。嘛啥？真哦。係啊。兩個牙差唔多誒，佢做都做誒。哇，有啊，生意了。沒關係的。好，聽都有啊。因為碗一隻碗係。對對對，他要一個新的碗。冇做盤嚟幫啊。啊，盤嚟先裝起來。哦，我也有盤嚟，你想也有。啊，泡都很僵哦。這樣子就代表好了嗎？記得都好誒。我都是忙，可以炸兩刀唔怕。係啊。點就一刀再炸個一刀。係啊，等下炸個鋪個一刀啊。什麼會下下好款啊？我咪看冇按食油，也當到油啊。其實我覺得人家做出來應該係以後食嘞。會成功啊！會成功啊！我現在再炸一次，再回鍋一次。油温再高下去就可以變酥了。對。變銀。苦瓜。變銀。苦瓜酥香腸敏感哦。這是苦瓜酥香腸銀，宮保也銀。好。我跟別人認聰明見到都好款呢。當香啊，鹽廠的米線出來。好了，給一點點油，不會太乾。好，真靠哎。好，我們先過去，等下給我兜着了哈。好。我們兩隊哈，這種師傅天數他都沒有試到味道，所以最後面要負責的還是隊員本身。姐姐這種樣板呢？有辣味哦。真靠哎。好，我們先過去，等下給我兜着了哈。好。樣板你。哦。唔是加水吧？唔是加水，唔是加水。如果熬高湯，等下要換嘅。哦。可是有這個湯啊。唔辣。唔辣啦。唔辣。哦。唔辣。有一本跟蝦子的那個味道，全部都高湯底杯。啊，姐姐，你而那叫用廚師天數啊？哦。好，風水線內容，派二咧。好，用下卡點。廚師天數愛。好，開始馬上。一南現做現做會散。好，來，快點哦。我先問一下，你這個泡菜要切嗎？我先幫你調味道出來就好了。哎，好的啦。好，好啊。我哋繼續開始。哦，你加椒嗎？米頭的部分。哦，他講按走是不用落去的哦。可是，跟寧波年糕可能要等一下誒。寧波年糕等下然後湯汁然後全部裝好嘅，你再落去燜就會哈。好，蝦子要先留起來嘛。可以啦，一定可以。一包煙整款的。一下講先別煸哈，一煸要堅，翻熟就要烘起來。哦。翻熟。一等下眼燜我好嘅，等下魚都會哈。好。一下當調味哈。厲害，調味的部分時間運用得很剛好哦，還有30秒時間。標粉啊。好，倒數30秒哦。4、泡菜沒等下哈，等年糕差不多。哎，老頭，好，讓你最後交代一下。多一些糖。你有什麼後事？對，你有什麼要交代的？記得試試這樣哈，謝謝羊。好，等我吃一下米絲哈。哦，哎，那個糖是1塊耶。沒關係。要不容忍怕。它就是要鹹跟甜。好，龍哥，你最後交代的太長了。那年糕不用弄了。就是年糕、糟雞，我都差不多。泡菜，再下工誒，就做得誒。好。咁每套還有7款哦。哎。好哦。好，謝謝大家。你要片應該冇辦法嘅都會備註一下。哎呀，都備註一下，兩個米絲讓調好，你這個吃看咧。好。咁我跳行要跳甜。好。好。好，你先過來。好。來，通關密語，預備備起。主持天數愛。我請嗎？像罵啥？我沒聽。你們到底是有係阿兩個？哎，等一下，聽我講哦。你們為什麼？沒有。好奇怪哦。好，繼續講開始。來。
宫保部分都到用来做嘞。蒜头葱诶，加下去炒味香了哈。那叫孜然豆哦。其实这样，因为油要多吗？宫保？宫保油一开始冇聽到，因為到後背我放起來嘅時間，還有一些些油到去炒味道，有點像三杯的感覺嘅。哦，有香味了。有香味嘅以後，所以姜寶嘅灌芡係嘛嘅？宮保也就係乾辣椒係清主要嘅香味來源，過咗嚟就係調油。跟辣椒緊煮為副題嗎？唔係，一些些炒香嘅一些些水哈。一當你吃一下米絲哈，不冇調鹹，也有鹹。好。哇，我們兩隊哈，這種師傅天數他都沒有試到味道。所以最後面要負責的還是隊員本身。4、3、2、1，時間到。跟你一樣再交代個幾句。一必要注意下，你掃一下差唔多以後。要攞去攪咗開，一下去冇結就放起來。好，所以底條拌一拌就好了哈。哎，這個是最後的，要洗過再拌的。這三個可以一起下去拌熟就好。好，謝謝。好，可以拌咯。生的辣椒呢？上給辣椒的嘞。用下來睇都會。好。時間沒有期款哦，因為師傅該下。米需要幹嘛？我吃哦。好，剛剛你過來再給到邊一下就到時了哈。還 OK 嗎？哇，又醬呢？有軟毛，有軟毛，有軟的，有。那有真的煮了。他做下工的。因為佢泡出咁嘅煮香油呢，人泡出幾多嘢嘅。對呀。泡出咁冇法。泡出落下工嘅同樣嘅時間落去，從下所以下工一熟就放起來，泡出就唔會高調。對呀，係。泡出隻高調唔會切到。結到下工從下落嘅呀。係啊，安尼做得。咁樣你來多酸嘅。冇錯嘅。好啦。應該沖翻去幾多咯？好。現場馬上開始倒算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時間到，馬上就來試試看那鐵罐，你有看米時卡站到嘞。好，兩組呢都做下哦，看下丟出來呀，兩組菜色，先試試看哪裡風吹呀嘅係韓式泡菜炒寧波年糕蝦，來試試看哦。那先學啲都泡菜，菜土啊，然後蒜土就是保濕豆。他公正給處理都懂嫩呢。姐姐做牛板呢？有辣味哦。哦，醬有些挺辣嘞。有辣也有酸，然後蝦子真的是 QQ 的，懂嫩啊呢。哦，我還知道，我自家知道有都有辣。係啊。兩位啊，真知道幾多做牛板呢？哦，好食啦。米頭要醃落去啦。哦，來看一下冷水的鴉片哦，用個染蔥苦瓜做個姜寶牛板呢。這苦瓜牛寶係卡住，那我的地位都是這樣，又甜，很好吃哦。也給姜寶的米頭做到濃度吼，唔會講這辣，整個味道很融合。是這牛板呢？做得苦瓜以後食，苦瓜又 QQ。那個我裡面說係潤氣動火，因為個染蔥哦，我加雪落去，哎，它是有點那種酒味、酸味的那種。老苦瓜姜啊是濃度好食。唔會摸夾哦。係啊，唔會衝突啦。對啊。係啊。寶珍姐，你覺得呢？真的，第一次嘗試，下一次可以再學。係啊，黑白會做姜寶嗎？港式黑色啦。係啊。對啊，我覺得有做出該串燙、該梅頭，但不簡單。好，咁個師傅哋看牛板拼富呢，也給到看。緊張的時間馬上就到了哈，師傅們動手腦筋，先來搶小戴師傅搶本分數。好難就猶豫有一點戲劇效果。好了。好，兩下話阿兩個搶本分數。哦，搶分，小戴師傅搶公平。因為咱感覺佢下條又太炒過，該年糕的梅頭又實海，是該下工的梅頭，所以該鮮味讓整個菜融合的。啊，了到那個我該苦瓜，因為佢又撈粉海泡過以後該苦梅很多啲味道，因為冇是唔敢食安苦的，袂感覺重咧。是的，福中福。跟你自己講就好。當做音上音啦，吼。哦，了話阿兩個來講。哎呀，這兩喙攏做得當好，
不管 Q 米啦、粉色都做得动吼，但所以我就用创意的方向去分分数啦。淡水那边就会有副挂了延长的搭皮的米线，那时候是粉搭皮是粉后，所以我现在起跑点。谢谢。好啦，不过呢，应该管公这年量组就像师傅讲的，应该是难分轩轾。故说呢，个个得到1分，也是睇起来都同满意的结果。不过，三下来看一下，今日小戴师傅带来嘛料理，我来老大家分享呢。师傅出台菜。好，我来邀请到小戴师傅来表现这个香酥的料理，菜名係乜嘅？桂花优格黄金虾。哇！桂花优格。开始吹，叫黄金虾，黄金虾就是虾子哦，唔係一種金屬，很貴的那種。哇，是吹又奶豆，還有個羅曼葉生菜啊，今日的主角。哇，等下哈貢又買苗嗎？這個是那個黑虎蝦，生白蝦。哦，哈貴耶。對，還有就是優格，對，就是這個，因為哪裡來苗栗。你要提豆嘅桂花釀哦，係桂花釀，啊，然後係希臘優格哦，冇通誒，因為希臘優格很牛，係，啊嚟還有撈一點萊姆，哦，萊姆，豐色，撈半幾點蒜梅，因為了又甜，係，還有點下來是用它講過三關，哦，啊三關係哪三關？麵粉、卵，麵包粉，哦，係。好，還有一隻凍龜是吹冇講到啊！誒，個魚卵，我那裡先來切啲擺盤嘅。哦，這是鋪底的嗎？對。你給他講點名按的嘛？羅曼生菜。羅曼，但是美生菜沒做得啦。美生菜沒做，你下切，我來先到你卵打起來。因為蓋卵某種體啦哈，我們姐姐他們家裡有那個需要。你下卵凍。凍龜。所以這個蛋黃蛋清就。要強下去做，對，要強下。有問題就得問哦。哦。係本來在痛死。大家第家下師傅要講你係買東西啲啊？有大家要學講麼？有哦，你係咪為到港普而選？因為你下進去冇買好選呢，大槍是給時間的。冇啦，是有個對性毒東西腸胃動係啊。啊，一點點萊姆汁。哦，長會酸酸甜甜。對。好香哦。所以假使摸桂花釀哦，我蛋腸點嗰種通嘅優格咪做得。你做得用藍莓啊、草莓優格全沒做得。他講蝦子就去頭。啊，那個蝦膏你直接就。哎，那個蝦膏真的不煮嗎？對啊。那你用拖誒，唔是蝦膏。所以你呀手就有蝦膏頭咧。然後留下來，留下來，等下煮炒半先。好，你失去頭哦。哦。那你蝦尾要給留下來，啊去蝦腸，蝦腸是停一節倆，叫起來，拉出來頭咧。哇。哦。啊，你要破，我切，冇嘢水先切。切團嘅黏軟係。唔可以切團。破起來就唔會叫來係。好，安尼做得。可能高亂當唔得啦。因為騰燒啊。麵包粉，麵包粉按磅。誒，麵包粉有2種。有2種。誒，你要寫合方誒。哦，有2種。也做黃金蝦、黃金乜嘅。寫下醬啊。用嘅。這個海龍王啊，哈，對於這蝦子一聽誒，瞭若指掌。好哥哥還有種叫乜嘢麼？乜嘅？金條。啊，冇講到黃金蝦，黃金蝦這樣嚟啦。係耶，歡迎做誒，係七十做誒，咁你炒不你做誒？千兩一個安布頭做誒。這樣來看一下，安布頭安用一波落去，你零三唔是菜木誒。好，安尼做得。可能高亂當唔得啦。因為騰燒啊，麵包粉。麵包粉按磅。誒，麵包粉有2種。有2種。誒，你要寫合方誒。哦，有2種。也做黃金蝦、黃金乜嘅。寫下醬啊。用嘅。這個海龍王啊，哈，對於這蝦子一聽誒，瞭若指掌。瞭若指掌。所以那個粉要夠厚嗎？一定要壓，要去冚啦。冚一下嘅很結實。才會黏的。但會扎實，嗰個其實會黏得多。哦。
哎，个破的时间油温我做嘛个？差不多160左右。160，差不多160。那冻架是不熟嘞？差不多2-3分钟，对。阿公的冻架就熟。嗯。哦，莫怪个还要切一下叫肚丝啊，咱用长要切，嘿。哦，以前我就炸，我就做无安尼切过啦，嗰种炸。切过了，黑啦。慢啦。像这种哈贡我也挺100张来回炸嘛。不是，一种的不是蘸面包粉去炸的东西全部不是。本身是冻素菜的。哎。红哥哥还有冻超慢的嘛？嘛个？金条。啊，莫怪个黄金虾。对，很细致耶。哎，会好的啊。哎。人家热血给pan了耶。哦，所以也可以用瓦萨比那些做代替。其实猪排没做对了，但带猪排也可以。猪排嘿，对。猪排没还用黄色的面包。都得用黄色的面包粉炸，没一讲。我想到用一个东西也蛮像的。嘛个？青蛙腿。青蛙腿冻油啦。不是这个形状很像。那个粉要很厚呢。那青蛙很大只哎。青蛙腿啊。哇，灵魂酱汁。这个哈，春都在吃薯条的时候看到这种酱都很开心。哦，我都会跟老板说直接来2份，因为1碗用沾的，1碗直接吃带回家。那还有食用花，嘿，食用花。跟徐师傅借的吗？冇啦，那去摩卡跳板的。哦，不是这样。哦，直接拍，汪。就摄入动物饭哦。没有。好，我们看下看一下哟。分了哈。桂花优格黄金虾。按钮就好 C 喽。好，今天小戴师傅呢做点爱吃料理哦，这黄金虾。看起来真易懂上颜色，睇下叫我来品尝看呐。耶！哇，应该不是用快乐啦哈。好了，大家自己决定哈。哇，松杯调一下嘅桂花优格酱吼，吃起来特别的清香，还讲有桂花香味当中也把会想到你。如何伯谦？非常好吃，跟我杯啊，跟面包的皮啊。好多种素菜进来，在地尾度的虾讲哦，香味每日抛出来，最重要的是该当个的酱，完全化油解腻。两位姐姐吃用班，幸福的味道，唔可以讲清淡啊。係啊，特別嘅優格喺講路嘅規劃嘅話，你吃不卡都偏偏對呀，對，一隻巧思啦。係啦，好，來看一下咱水嘅阿姐對我們小戴師傅的評價。哦，真的超搭的，優格香氣又夠，不會讓人說感覺就被壓掉的那個感覺。還有它不油膩，哎呀，蝦子很新鮮。咁海產嘅部分哦，還要問一下海量幫。我知道嘅先嘅希臘優格啊，當老爺桂花釀當皮下，嗰在搭皮啊下講嘅，嘅下講嘅本身炸嘅當度哦，都搭皮啊優格。酸甜適中啊，做十分好食。古時候呢，也嘅吃手睇起來有好多，也嘅優格桂花醬，南白切下做的吃手之後呢，都要下工嘅部分呢，咩做的只有nhà中醫看底肚裡面炸物是什麼，都可以來做變換，這樣子。好，前輩一畢業，馬上來進行最杯麵館嘅挑戰。料理大鬥士，大家個卡都要算係自家嘅好面試。兩嘴愛啲寒天嘅時間底度，用帶來嘅秘密武器，做出一出最戰鬥嘅世界料理。到底哪家嘅面試會較上癮呢？一家之主，叫下來大鬥士咯！最杯麵館呢，古時候我來看一下今日各位姐姐有乜嘅秘密武器殺手鐧我來出來。風吹也係乜嘅咧？也係客家油葱酥。哦，我都也做批到香味誒，乜人做誒？我自家做誒。咁你做乜嘢做誒？千兩嘅咧，安布條做誒。這樣嚟看一下。安布條安用一波落去，你零三唔知菜冇誒？係香哦。一定用豬油嘅，豬油泡才會係香。係豬油。嗰度嘅蛇目都好看呢。
那这个就先收起。回来。好啦，今日用呀嘅切格鋪嘅油葱酥哦，我再來嘅推面係乜嘅？五味米粉湯。哇！哦，就應該記好些，我先導歌。而且這個我做的啥係來對嗎？隊友的。因為你下拖出來嘅魚兒煮出嘅梅，然後跟油葱酥夾強下，很不簡單。因為今天是電磁爐哦，而且我們就是要贏的啊！好嘞，最後面一關，姐姐有信心嗎？有，加油哦！加油！咱食下這真金總的少年哦，今半夜帶來嘅秘密武器，鐵質紅係乜嘅？鹹豬肉。哎呦，我先講一下怎麼解我講鐵質紅係因為5季以來哦，第一次有來賓帶兩項秘密武器。嘅鹹豬肉，嘅它裡面還有一個秘密武器係乜嘅？滷鹹豬肉嘅粉呢？哎呦，我嘅鐵片自廚係乜嘅？薏米呀哈，市面上普通嘅鹹豬肉哈，中藥味較重，一片呢哈，也適到會較香、較清淡，鮮鹽較愛食。所以這個是一般應用嘅鹽酥雞的那種料理，因為當係挑過，基本要按哪裡啊？凍厲害嘅鹹豬肉做嘅料理，菜名按到檳榔五彩鹹豬肉。哦，法拉必波鹹豬肉。哦，做啲用凍多嘅食物來變化嗬，最每一關呢有信心冇？有。好，兩嘴都已經準備好晒咯，我來叫下媽媽變落去，馬上倒算3、2、1，搶開始。大家開始。這兩組啊，真的，你跳有失路哎。哎呀，怎麼辦？一片係鹹豬肉，一片係烏耳米粉湯。對啊，而且一個油葱酥啊香，一個鹹豬肉咩啊香，連粉呢就帶來，我跳兩碗雞肉夾喺個比例。就一個 set 套餐啦哦。對，好，現在要決定評分了嗎？哦，先講。當然是。哎呦，呢條嘅烏耳要先脆過啊。用炸過火鍋啊，有粉粉的嘛？冇。哦，出隻婆。哇，一個拳菜樓嘅師兄啊，看時間不卡中嘅哦，你用原綁起來，嘿，對，有成張炸嘅，最新鮮，嘿，香哦。哦，我要準備2個水鍋。嘅香愛糯米粉，嘅香愛煮湯。哦，撩動澎湃又香菇煮牛，而且那個風吹頭吼，這款子底係自家種嘅。也係營養不良嘅樣係啊，客家生豬，好了，快吃起來不油不膩。那個係客家鹹豬肉，不是山豬肉，山豬肉，山豬肉哦。對，底下給它豬油泡過，豬油泡啊哈，一聽懂後是豬油渣。那你這個先切片嘞，我幫你顧一下這裡。所以煮米粉湯係不會真的過來切，用它切，別讓它摘。這過程我這一次強調。有。你剛剛搶得很快，大家都發現。你本來想自家真實，硬生生攞去趕過去啊！之前人嘅香菇係有特別選過一樣嘅，當太類呢？當太類咯。哦，因為係好食安尼太類朋友嘅香菇啦，他有嘅我就買他太類嘅啦。嗱，兩個其實真係新年的哦，新年之前有什麼二輪他們見過？不是其他香豆有嘅東西，全部都。新年前，上好對啦，上新年對啦，上新年的啦，當用新的上哦，上的新年，好嘛？跟豬肉下眼似啊！對呀，你新年以來都冇切到當詞咧。我啱啱攞到新年前呢，我話想豬肉下。冇啦，變金華火腿，金華火腿。冇啊，用俾繼續來鋪一下，啱呢個都做來哈，做得。就那個牛排係美食之家吧？哦，都幸福嘅。紅條當針都冇法講，啲油葱酥加落去後衝到天堂，阿婆米湯。冇啊，用俾繼續來鋪一下，啱呢個都做來哈，做得，我注意哦。好。法拉必波鹹豬肉，姐姐，人家鹹豬肉都係用嚟做講緊啲嘅冇？煮飯嚟 keep 下煮好呀。咁人家飯嚟做買嗌冇？買咯。係啊，我冇太量生產啦。太量生產。啊，這倆風吹條很有啟發誒。
哎呀，那个是风火轮呢，这个铁到安酱哦。这个卡了。哦，哎，这个卡的。这个该不会家政班教你的吧？哦，冇去学过呢，完全自学的，全部这个学呢。自学啊。啊。哦，又都有手皮哦。没网络搞得好。哦。哎。哦，啊，这硬死行哦，还会用名路来学东西哦。不过今日用做正音农讲诶，哪一讲啊？正音把它背包。但是做嘛该不会用水来先捅一下呢？因为呀，也係擺盤用哈，大家看到色當好色，所以會當起來。哦，你都有喊住沒有進行凍醬，你要做幾久誒？都3到5天啦。有陰味啦，像我一下就去買豬肉加黑肉誒，我像佢滾那個鋪邊3層的地方，3層鋪粉，瓜皮個，瓜皮啊，我會煎那個粉誒就好誒，就這樣，就哎呀，然後他還不賣你那個粉，對，他不賣我的粉，我就本小烘本哈，要滷3頁，就按你就好誒，3頁要拿出來戳戳啊，然後去按摩啊，哦，阿姐應該上。問你哦，唔該你用時係用乜嘅資源，當為可以在插播店嘛？哦，這是我公公留下來嘅，他就都接第2代。他不會送一推放下了。凍筍呢？好讚！讓它烤為豬肉含豬肉嘅油。這個豬油真的，我會把它當美乃滋來蘸。兩邊都是很經典的那種。對啊。很道地。完蛋了。我就跟你說啦，一家之主來苗栗玩，然後基本上是不用評審的狀態。啊，你真久。對，沒有啦，係來享受。對。你香味慢慢就出來了。哎。所以人家順呢，今年地你有煮兩頭出來本台要選嗎？他們會吃醋嗎？因為佢唔會吃醋啊，因為我卡偏偏會準備飯嘅啊。人家除了醋，還有很多好吃的。對啊，所以那個牛卡係美食之家吧？哦，都幸福嘅。好，你等下過到進嚟啊，嗬。好。哇！哦，開始煮咗咧。對。哎呀，給你泡嘅咧。哎，泡嘅係裝高嚟呀咧。咁樣。啊，香料別好誒，香料別好誒。哦。我要吃鹹湯。所以你要係配湯哦。哎，冇，我主要水啲啲，係。爺爺已經係皮糖嘅。哎，錯，靈魂嘛。我有豬肉嘅。嗯。所以你都有好食嘅米粉湯嘅糊哦，會綿綿也係，它係要口感。哎，我有一些口感。QQ。咩你好該種嘅啊，那我直接不倒戈了。OK 啊，因為你有分數。唔怕。錯，這麼勢利。你也特別嘅姐姐啊，吼，切嘅拳出來，衝嘅都會雕刻同樣。姐姐，其實你有拿尺在量吧？對啊。啊？0.1。哇！沒有，我還米其林師傅等於按。他閉隻眼睛。而且這個，人家玻璃錘係用手把嘅。係。不規則好好選。唔可以切，唔可以。他愛我，他不愛我，這樣。切唔可以切到安尼有倒嘅米啦。所以，你老公第二來上節目嗎？偷偷會來呢，冇講哦。偷偷。對，那都不用平常都在講他。好，我覺得我們這邊已經差不多哎，先拿酒穩了，慢慢為主，想得獎感言了啦，哈。想說要怎麼跟老公交代了。對，沒有，對。不是交代啦，乜嘢我交代。安尼都唔。讓你見面冇準嘅。好。來看冷水。哇！你看，大家來看。天哪，好吃哦！好可憐呐！龍祥嘅時候。哦。哇！有含蹦搶出，呀，還要攀走嘅係嘛？攀走。公園。都對了。要沒有玻璃錘啊？對，玻璃錘。也黑雪翠。雪翠是什麼？高麗菜的一種品種。是雪玲的妹妹啊。要雪翠是一種高麗菜的品種，所以呢，它切。哦。是什麼高山啊？高山的高麗菜一種的特殊品種。哦。一見嘅當較新的。挑下醬係嗎？對。對，你要脆麵係馬上按嚟啊。我們一起想的啊。有本事上算工。經過高人指點。好，家下蒜苗要變落去咧，嗬。哎，要。好，讚，準備一地獎嘅感言啊，嗬。哇，
哦，你米粉加落去啊！对哦，那个米粉有吸饱汤汁嘞。而且做我们的猪胸肉，等一下真嘅冇好嘞，好嘞，对不对？哎，我去落來咧，肉要干嫩嫩。碰派哦。哦，喂完落去咯。这个灵魂啊，哈，一定要加得多，不要让他们觉得灵魂太少。还有胡先生，爱先必吸一下，然后底下倒下去，上面再勾盖。哦，他们，好，干你轮都酸了哈。好。片场马上开始都酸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时间到，马上就试试看那最杯面一关，来部卡米西卡站掉喽。好呀，最杯面一关呢，古手睇下刚刚都会看到前杯，系啊，师傅都会紧张诶。你记得啊，很紧张哦。紧张诶，唔咩掺水咋？你刚才老讲吼，等下评分记做咧放中间吗？对，他几个紧张都剩唔落，好奇怪。紧张不是参赛者，你看人家这气势有多逼人。来吃了试试看那粉切五味米粉汤。这一碗汤哦，香到用皮也是会薄嘞。汤头冻沾到无法讲，给油葱酥加落去后冲到甜筒。啊婆米头，你就是头白米头。我觉得记得有汤头，那想香甜甜哦，哎，还会香咩？对，好厉害哦！因为我姐姐吃了2班，当满意，要不卡当伊都是暗号哦。冇当嘢啦，像我说些是会做。对啊，或者牙牙出穿啊，早讲挨办，已经练了4年呢。4年了，答案补给都设定出穿，你们一开始唔是够设的。我继续。哦，因为台家煮地哦，俺系只芋头控。就是他们就煮到面面，莫该捞该痛头啊，煮到灼灼，它还是要保持它的清澈度，因为不简单的手材。煮到跳，他讲的，对啊，否则。看有了2位阿姐想要捞个形容词吼，留到两头。这个法拉必波咸猪肉结结的试看。我这个咸猪肉单枪看就已经做到厉害耶。这个粉一定要卖好吗？好厉害，动厉害呢！这咸猪肉咩咸甜甜哦，又香哈。而且有的人呢是咸猪肉的时间，他很怕吃皮，因为皮会看晕。你们的皮已经变成是像果冻一样，Q 哦。然后所以人家的这种版就蛮精致的嘞。我知道啊。繼續都食，好好食咩？就像啱啱咪，你們仲好吃的。等你看呢，就說你剛剛客家料理哈，油鹹香絕對是一個最好讚美，就是要油鹹香，鬼嘢張威有都它改嗰種完美的境界啊。這道菜嘅鹹豬肉哈，完全有體現叫做秘密武藝嘅感覺。對呀。用它炒，誒搶出來又香，又甜，又甜，又脆。哦，你看大家都按哦，因為啊鹹豬肉吼本身是凍厲害啊，韓國嘅粉味係真緊，醬係真緊嘅，秘密武藝，到底是否用慢評分嚟夾嚟看？哎呀，沒當緊張呢，因為我知道師傅應該沒係當難嘅天啊，冇按樣好冇？唔是評分呢？哦，昨天嗎？冇，搶分數。哎呀，太大聲，太姐好。好，冷水得到2分，查過了看下2個全部付出2分，不能接受。好，恭喜大師傅，來看着我們這邊，我們等了4年。來，乾工。不要哭哦。兩腿全部做凍河，撈一半的個米粉湯，撈個鹹豬肉，每頭全鹹冇強溶，啊嗆鬆。啊，了到鹹豬肉嘛係，所以乃不了了。好了，你叫志榮哥救你，志榮哥救你。好好，2個都。志榮哥，我看看你講出什麼來啊？我先講，2邊都做得10分好，10分又係客家嘢米絲。啊，做嘛又要先南吹呢？先講風水那邊哈，我講人的想法啊，豬肉撈個香菇絲，嗰個下邊啊，我做邊無拉叉，嗰個偷油。冇落去黐下嗰種客家嘅嗰種香味出來，但是人家湯煮得當清，嗰五味像博前講嘅煮得當都好，又唔按你綿綿散散，按你糯糯當好，但是我就吃到個香味冇出來，呀，所以我會選擇冷水。啊，冷水那邊呢，
我吃到人家唯一养的地方就是含中药配方是很好，但是我吃还是有一些缺点可以改进的，就是讲人家含中药憋高的个油嘛，它少掉的时间，人家过滤出来啊，用个油安尼炒，人家过滤出来去甲种的雪翠安好的品种，长尾食起来呢金青青，假使来是讲无安青，所以大众讲雪翠不应该讲无安青安尼，也一些建议啦，好，谢谢，所以我现在难追，谢谢。好了，今日成绩已出来，不过呢，硬行讲解白，你节目呢？最主要唔係素養，有到人貼票而來前一名誒，我們大家就看一下，你安排乜嘅太獎來送本菜去㗎，馬上出來頒獎咧！好，今日成績已經出來嘅，當然就很刺激。風吹得到1分，藍吹得到3分，先來恭喜藍吹咯！好，來恭喜藍吹得到係3千條大家賽事，恭喜！接下來呢，風吹得到有咩動站掉啦？嗬，很多柳葉垂紋道具組，哇！恭喜！所以嘅紀念，我哋講前位視聽，各位呢永久記得講藝上天使咧，好冇？好。來問一下妹香阿姐，見唔見來參加感想係乜嘅？當歡喜，可以學到看到廚師安尼，然後就介紹安尼嘅菜，啊就轉去聽我認真嚟，不過來進步。係啊。好，大家咧問一下寶靜阿姐，見唔見參加感想係乜嘅？我知道學到當多東西，很師傅學到當多煮菜嘅手法技巧。謝謝。恭喜生下來每下你馮翠兩位姐姐當有心啦嗬，準備新年嘅時間咯，先來每下佩玲姐老太太分享一下，今年9點半來參加，心點樣辦老太太講一下。我知道講參加一擺節目，對我哋來講，伊有安尼點樣講？本來就一度進步的地方啦，師傅做的嗰個本來嘅意見吼，攏當好啦，轉去就會較進步啊。啊，意見好誒，唔是夠進步誒，那你擺呢過來了，做唔得不係這樣叫哦。哦，恭喜！小曼姐妹老太太講一下好冇？都一下安尼演技啦，有安尼。機會來參加呢節目啊，初初都係親嘅，親歡喜嘅事情。各位今日有師傅哈，主持人兩位哈幫我們精進啊呢，當好，來繼續加油。好，這個來接參加哦。一定哦。太謙虛了，不錯呢，分享太刺家，向下你來到你節目當中來分享有冇開美食？係啊，冇錯嚇，而家之處就係硬河講，無論係親嘅姊妹又也係表姊妹，都非常歡迎所有朋友強下來報名參加比賽哦。一家之主，等等你向下來要到尾分享冇卡嘅好美食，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